观众朋友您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围城新闻，我是主持人杨雪。首先呢，先来关注一条关于维多利亚华人社区的新闻。2019年维多利亚春节联欢晚会将于11月8日开始售票。那么作为备受华人社区追捧的一年一度的年度盛会呢，每张票价将为15元。希望有兴趣的朋友呢，早早买好位置，为这一盛事做好准备。另外，备受维多利亚年轻人追捧的维多利亚好声音，近日来呢也是接到了很多的报名，大家都跃跃欲试。但是呢，它的报名截止日期是11月11号，希望还没有来得及报名的广大音乐爱好者，也不要错过了这一年度盛会，来展示自己的才华。下面带来一条关于年轻人的福利。维多利亚青年交通通行证试点项目将于12月1日启动，为12至19岁的居民提供7200张免费通行证。青年朋友只需每月前往市政厅并提供住址证明就可以领取通行证。据了解，今年6月，大维地区的委员会投票通过授予了18岁及以下居民的补贴通行系统，类似于现在的维多利亚大学和卡莫森学生提供的通行证系统。每张青年通行证价值11.25加元每月，由维多利亚政府从现在起至2020年8月全额支付。再来看一组来自维多利亚房产局的最新数据。近期Saanich地区的房价有所下降，而西岸则逆势上扬。从在售房产类型来看，共管公寓的销量比2018年10月下降了 1.1%， 共售出178个单位。与此同时，单户住宅的销售弥补了这一缺失，在2019年10月售出318套，同比增长 10%。截至10月底，维多利亚区域内共有2643个活跃房源，比9月减少了 6.4%， 但比2018年10月底出售的2510个活跃房源增加了 5.3%。想要买房或是投资的朋友要好好留意一下这个趋势了。看下一条信息，维多利亚的纳税人每年都在持续支付高达15万加币的费用，以清除居民留在路边或扔在公共区域的旧沙发、床垫和其他二手物品。据了解，市政府为了缓解这一尴尬的局面，特地在区域内多处贴出宣传单页，鼓励市民做好二手物品的后续处理工作，不要将其随意丢弃在路边或者公共场所。这一现象的产生其实不难理解，很多市民的认知中，处理二手物品，尤其是家具、电器这样的大件，都会产生一笔花销。对于已经没有使用价值的物品，又有谁愿意再去为此花钱呢？但了解以上信息之后，相信大家的想法也会产生一些改变。因为随意丢弃看似轻松，但正所谓羊毛出在羊身上，最后政府还是需要用纳税人的钱去解决这些随意丢弃带来的尴尬。不如人人做好举手之劳，主动让我们的家园变得更美。近日 BC 省 SPAC 的维多利亚分部救助了一只3个月大的小狗。这只名叫玉米的小狗被一辆汽车撞击后，急需接受臀部、腿部和盆骨4处骨折的手术，术后仍需3个月的恢复时间，包括物理治疗和接种疫苗。BCSPAC 表示，玉米的医疗费用预计将达到12430加币。同时，这个组织也呼吁广大市民和爱心人士能够慷慨解囊，为玉米的早日康复贡献一份力量。朋友们，如果想向维多利亚 SPAC 捐款，都可以通过 spac.bc.ca 点击 Medical Emergency， 或者亲自去到机构的办公室进行捐款。再来看一组近期将在维多利亚拉开帷幕的活动信息。11月8日至10日，维多利亚创意手工艺品展览会将在 Pirx 娱乐中心举行。第42届年度展览会是一场手工艺品的盛会，超过125个专业供应商将参加展会。单日门票售价为6加币，3日通票为6.5加币。
11月9日上午9点至下午4点半和11月10日下午1点至4点半，第44届圣诞节工艺品销售会将在 Burnside 757号举行，以美术和手工艺传统工艺为特色。在售产品包括烘焙、卡片、圣诞节装饰、珠宝和木制品等。现场娱乐表演也是免费入场。有关更多信息，请致电250-478-8439或250-474-7060查询。在11月9日至10日上午10点至下午5点，维多利亚印花布圣诞市场将在 Burnside 957号开放。市场中将展出各种手工艺制品和食品，市民们可以带上家人和朋友，享受那里的美食和娱乐。每次入场都有机会赢得 Canucks 门票和酒店套餐。圣诞将至，希望这些活动能让您享受热闹氛围的同时，为您的节日装饰创意带来更多灵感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围城新闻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会。